English World, The Itsy Bitsy Spider. 小朋友，你认识小蜘蛛吗？你瞧，这只可爱的小蜘蛛在爬水管呢。它爬呀爬呀，突然下大雨了，雨水把它从水管上冲了下来。可是他一点也不灰心。等到雨停了，太阳出来了，他又来爬水管了。